行了行了，画得很好了，不用再画了，让他给我。老板，我可是在休假。我可不管，我就要这个，直接进厂做产品。我这就是随便画着玩的，你干嘛这么着急啊？像这种设计就是得让它见光。但我这画的可是豪香帕拉伊巴，新品牌就这么大的投入，会不会有点太冒险了？我缺那点钱，需要你帮我省啊。反正我要是不定稿签字，你就没法冒这个险。你真的是翅膀硬了，你信不信我现在立？哎呦，啊，你干什么？我这胎气，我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我喝口水就好了。季思乐，我真是怕了你了。给你买的营养品记得吃。知道了，走了。老婆，点心烤好了，快来吃吧。怎么了？他肯定不会知道，而且我们现在没有睡在同一个房间，放心吧。好啊，我想一下什么事情啊。我什么时候可以搬回去啊？再等等吧。谁呀？这个时候给我打电话。四文，公司的事，我去接个电话。哦。怎么这个时候给我打电话啊？行了，你说吧，我已经避开他了。可以啊。行，就按照原计划来。哇，这么刺激啊！就你鬼点子多。那到时候见吧，啊，拜拜。我先说 ，OK。哎，我觉得这事儿吧，八成没有那么严重。是啊，这还不严重？不是，我说我们俩大风大浪都过来了，他现在居然背着我偷偷摸摸的，这又能证明什么呢？对呀，你们男人你最了解了。对呀，他会出轨吗？对呀，不会。对呀，是啊。我怎么觉得你们两个看起来也鬼鬼祟祟的？没有啊，不鬼祟吗？不鬼祟吧？很奇怪，我告诉你，你这就是有心病。你看谁都那样，怎么就我有心病？明明就是，这结了婚的女人一定要学会成长，哪能都像你这样，什么事大惊小怪？对呀，我哪里大惊小怪？我现在很冷静，我不是在跟你们分析吗？突然觉得有点困了，要么今天到这儿，好吧？没休息。嗯，你这一说确实有点困，累了累了累了，眼睛都睁不开，走就走。晚安。
浩宇，浩宇。三郎，第一次和你求婚的时候太草率，是我一直以来的遗憾，所以为了这一刻我准备了很久。我知道人生中会充满无数的骗术，但在我生命里唯一不变的就是想和你在一起。你愿意和我相守一生吗？我愿意。最近一直偷偷摸摸背着我打电话，是为了这个。我坦白，最近和浩宇偷偷摸摸那个，你们都知道啊。好了，现在终于把遗憾弥补上。可我有遗憾啊。什么遗憾啊？不是。不提前跟我说一声，我这穿着睡衣我就下来了。你怎么这样？你好歹让我梳个头发。你怎么这么讨厌？能不能重来一次啊？重来一次吗？准备好，一二三，原来错过的彩虹只是装进了你的瞳孔，原来记忆中那些心潮的汹涌，原来光与光只在黑夜中相逢。 From this moment 想轻轻缠着我们，整个世界的美梦我猜都在你眼中。日升又月落，夏和秋冬抵不过这一分钟的相拥。 From this moment 想拥抱所有可能，关于时间的歌颂我猜都在你眼中。曾经你的迟到让我以为人生不过如此，回头看过去的每一步，原来都是为了遇见你。你成为我的软肋，让我懂得患得患失。你变成了我的铠甲，让我不再害怕依赖。思乐，我依然有那么多话想要对你说，我要从哪说起啊？余生很长，你慢慢说，我慢慢听。有太多的相逢，来去太匆匆，忘记了曾经有过的心动。
这分钟的幸福。